及华航集团台湾飞机维修公司黄纯俊董事长，掌声欢迎。以及桃园市政府郑文灿市长，欢迎。以及桃园国际机场公司肖登科总经理，欢迎。以及民航局林俊良组长，欢迎。以及中华航空公司王宏资深机务副总经理，欢迎。以及华航集团台湾飞机维修公司李荣辉总经理，欢迎。以及荣丰工程公司姚祖香董事长，欢迎。以及中兴工程顾问公司刘恒昌总经理，欢迎。以及台湾世熙工程顾问公司王兆烈总经理，欢迎。以及兆丰银行董事长张兆顺董事长，欢迎。再次感谢贵宾今天的莅临。华航集团台湾飞机维修公司新乐机孔厂新建工程上梁典礼，典礼开始，鸣炮。接下来进行上梁祈福祝祷仪式。首先恭请今天的主典者中华航空公司何暖轩董事长就主典者位置，掌声欢迎。接着恭请陪典者就位，恭请华航集团台湾飞机维修公司黄纯俊董事长，欢迎。恭请桃园市政府郑文灿市长，欢迎。恭请桃园国际机场公司肖登科总经理，欢迎。恭请民航局林俊良组长，欢迎。恭请中华航空公司王宏资深机务副总经理，欢迎。恭请华航集团台湾飞机维修公司李荣辉总经理。恭请荣丰工程公司姚祖香董事长，欢迎。恭请中兴工程顾问公司刘恒昌总经理，欢迎。恭请台湾世熙工程顾问公司王兆烈总经理，欢迎。现场来宾请起立，礼生请奉香。中华民国107年6月11日，岁次戊戌年4月28吉时，
为华航集团台湾飞机维修公司新2机棚厂新建工程上梁典礼，由中华航空公司何暖轩董事长率全体同仁、与会贵宾及承造厂商为上梁典礼敬备生果实修，虔诚恭请天上圣母、关圣帝君、清水祖师爷做主护佑工程进行顺利圆满，并请本地土地公、地基主保佑一切平安顺利。恭请3拜：1拜祈求上梁顺利，2拜祈求新建平安，3拜祈求圆满成功。礼生请收香。敬献礼，献酒。献传。献果。献花。现金。中华航空何暖轩董事长率全体同仁、与会贵宾及承造厂商进扣进献完毕，恭请主典者、陪典者原地等待，来宾请坐下。接下来进行安装螺栓仪式，恭请主典者、陪典者进行准备。礼生请为我们戴上安全帽以及白手套。今天安装螺栓的仪式是由主典者何暖轩董事长以及陪典者代表安装。接下来，恭请主典者及陪典者移驾至前方。接下来，我们将安装金螺栓。请礼生为我们的主典者、陪典者戴上金螺栓。任何一个重要的工程，小小的螺丝钉都不可以疏忽。正所谓小故事大启发，小地方大关键。今天非常荣幸为大家邀请到我们的主典者以及陪典者，一同来进行安装。
同时也表示对此工程的钢骨工程还有品质管理绝对的保证。同时，我们也恭请主点者以及陪点者在梁上签名见证。接下来，恭请主点者以及陪点者为我们安装金螺栓。接下来，我们恭请贵宾留步进行合影留念。恭请贵宾帮我们看一下正前方摄影同仁。我们恭请贵宾为我们竖起大拇指。好的，我们所有的摄影同仁们是否都有捕捉到画面了呢？好，现场的媒体朋友们是否都有捕捉到画面了呢？好，接下来我们恭请主点者以及陪点者复位。
起调，鸣炮。上梁。
这当中，我们要敬邀主典者致辞。现场所有的贵宾、长官、媒体朋友们，请热情的掌声，让我们欢迎何董事长。郑市长，各位贵宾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今天非常高兴呢，来欢迎各位呢来参加华航的捧场的上梁典礼。